哦，你们来了，那开始吧。我准备要说的故事呢，是一个既神秘又充满奇幻的故事。等他被马，看我的！停下来，马上停下来！仔细听我娓娓道来小莫的真实遭遇。我是贝拉，这位恩人，我该怎么称呼你？我叫做皮诺丘，大家都叫我魔加福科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加入马戏团呢？哈，你会借此一举成名，变得家喻户晓。演出不止爆满，还趁那些民众在看表演时，搜刮他们所有人的家。你们知道幕后主使者是谁吗？皮诺丘！但你还是快走吧，趁坏事还没发生。可是，看来我们的木马王子已经爱上贝拉了，实在好笑。但我注定就是一个木偶了。我知道有个人或许可以帮你，皮诺丘。露西达。快报上来，我们死定了。你要说在这世上绝对没有跨不过的障碍。我发现它才是这个世界上最美丽的礼物。皮诺丘，人生最棒的奇迹会自然发生，无需仙女介入。我们活在这个时代很方便，现在满街都是仙女好吗？